今天带大家来吃这间美洲牛排盐城埔店。哦，李恩时常经过，他跟我介绍的说这间很怀旧复古。是的，没有看过这种美洲又结合复古的感觉的。是的。进去看一下咯。他们是到九点，对。然后里面的那个墙面啊，都是一些那种复古，然后桌子也是，桌子这个透明玻璃下面。他那个之前那个在台湾的故事也有来过，嗯。这种复古的店我们大概吃过三间，一间是建功路，一间是肉燥饭。先吃一看它的餐包，小小的，很可爱的。嗯，真好吃。半熟了，你这它有番茄酱啊，不过你去拿番茄酱，你离比较近。这个肉超扯，整个都脆的，嗯，它的冰好吃哎，很有味道，好吃，推荐我以后还会想来吃。因为它很嫩，所以它其实很好切开。那我算是不太会切这个的人。基本上啊，这一间哦，这口味。配上他这边的这个装潢，你就会觉得，哎，怎么牛排馆会用这样子复古的感觉？但是他又不违和，就
就是整体的感觉，你进来好像进去到另外一个时代，因为它墙面上放很多都是我们可能还没出生，甚至是出生后，可是你并没有看过这些东西，所以其实要把这些东西都布置在整家店里面，其实要花费不少心思去找寻这些东西。哇，你吃这么快？嗯，禽兽啊！禽兽的吃法。我吃热的都会流鼻水。他们这个重的酱很够味啊。嗯。焦糖布丁。只有果果有点而已，女生都喜欢吃甜点，会苦苦的吗？不会，完全不会，那样是很浓郁的，就是焦糖牛奶味。对，布丁的本体很浓郁。嗯，对，我觉得那个焦糖真的是太好吃了。刚好那间店啊是在七贤路这边，那我们就骑过来七贤大仁路这里，喝一下我们最爱的这间冬梅。这个创始也是1951年，这个已经上市之前介绍蛮多次。哦，它的黑糖红茶好喝，它的甜是用黑糖。整体来讲，刚那间店的口味，我自己是觉得还不错。虽然说他们在 Google 上面的评论好像只有3.9颗星，但我觉得网络评论就参考就好，主要还是要自己去吃才知道。因为其实现在网络留言比较方便，每个人都很轻易的就可以评论自己的感受。那如果说大家有去吃的话，或者是你曾经吃过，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处告诉我。那我们就下个片见啦，拜拜。